早安。哦，阿嬷，你看我穿帅帅呢。哦，阿嬷，早安。阿公又来载你了呢。哦，玩贴纸。哦。我擦玩具哈，擦椅子，哦，每天都长大一点点啊。爸爸，上班去。哇，好舒服哦，哈。哦，你爸爸妈妈去上班。哦，你就变成小大人了啦，哦，都乖乖呢，你好棒哎！嗯，要上课喽，哦，穿鞋子，上课去。棒的齁，你知道门要关紧的齁。走走走。你带车子要去上课。好，上课去。耶，我是要上课了，好像我要睡觉了，哦，有那么累啊，哦，你阿公你都不知道，哦。哎呀，上课很累人呢，哦，哈哈。我来上课喽，哦，今天星期二，我要去上课，我要上课去，哦，下课了，好快哦，哈。又是快乐的一天，啊，下课了啊，哦，好开心哈，哦，下雨天，乌漆嘛黑。到家了，哦，戴口罩，好高兴，哦，戴口罩，哦，回到家戴口罩，哦，回家吃晚餐，好高兴回到家。好高兴回到家喽，哦，回到家喽，走，嗯，回到家。妈妈，好，走走走，回到家，回到家喽，啊。到家了，哦，回到家开门，回到家。